就像这样，他开回来停了1个晚上，早上把我给气死了，下次再也不借车给别人开了。那你的车现在是有什么问题吗？肯定有问题啊！我现在开起来底盘有声音，我都不敢开了。那我先开出去试一下吧。就是这个声音，路面稍微有个小坑就有。你这个是减震器坏了，看样子已经坏了很久了。我以前开起来是没有声音的，就我朋友开了1次之后就开始有声音了。可能是你以前没有注意到，我先给你把减震器换掉就可以了。你开我的车去买配件，这样会快一点。那也可以，开个减震器需要这么多东西啊？减震器一般这里都有3颗螺丝，下面还有2颗，要把轮胎拆掉才能看到。它这个只有1颗螺丝，这个车比较复杂，还需要拆上摆臂和方向拉杆。这个都是用锤直接敲，还好车主不在，要不然他估计得心疼了。现在把上面3颗螺丝拆掉，这样减震器就掉下来了。这个减震器就是很明显的漏油，这些都是湿的。这个盖子是可以拿掉的。现在使用这个专用工具把弹簧卸掉，就只换1个减震器，这样价格会便宜很多。要确保这个减震器和弹簧分离，不然这个弹簧会弹死人的。分离之后才能拆顶上这颗螺丝。小兰，你又来外面修车了？这个人的车可不好修，他的要求可高了，一般人都满足不了他。原来你们也认识啊？行，那我先走啦，谢谢你的香芯片。Later。现在把这颗螺丝拆掉，先把盖子拿掉，弹簧拿掉。太轻松了，这个减震器已经没有缓冲的效果了。车主买配件还没有来，我先用这个烧水泡泡面吃。插头插上，把这个开关打开，电量100%。这是我刚买的移动电源，经常在外面修车能用得到。它充电非常的快，80分钟就能充满。这个里面是1度电，额定功率是1800瓦，像切割机、手电钻都可以用。这个泡面我小时候很爱吃，现在偶尔吃一次，感觉也挺好吃的。开水已经烧好了，电量还剩89。这个汤我喜欢少一点，这样味道会更浓。我的熊猫车回来了。你现在就开始吃中午饭了？今天早上没吃早餐。这个是什么高科技啊？这是移动电源。你这个减震器买了多少钱？这个买回来135。这个弹簧好脏啊，我把它擦一下。那个不要动，危险！你按什么喇叭呀？把车往后倒一点嘛，我要停在这个位置。师傅，你刚刚差点撞到我的车了。这能怪我吗？你跟我车跟这么近，我反光镜你又看不到。你的车没有倒车影像吗？我这个是货车，货车一般都没有倒车影像的。那可以装一个呀，又没有多少钱。我这个车连显示屏都没有，装倒车影像还得先装个显示屏啊。你可以装个无线的呀，连接手机就可以。你说的那种我还没见过，在哪里可以装啊？我就可以给你装好，199块钱，还是无线的。那现在可以装吗？你拿出来我看看。可以呀，你看一下吧。只有1个摄像头吗？对啊，连接手机、安卓、苹果都可以使用。感觉有点贵啊，你先帮我装上看看，如果清晰的话我就要。好的，先把钥匙打开，挂倒档。它这个玻璃上好多油膜呀，师傅，你帮我踩一下刹车。现在倒车灯亮了，现在用视灯找到这个倒车灯的线，这个就是倒车灯，把摄像头的线接上，这一根黑色的接负极，把倒档退掉，把行车灯打开，亮红色的就是行车灯，把摄像头的线也接上，现在可以上车测试了。现在把摄像头装上，把它从这里穿出来，双面胶撕掉，把它粘在这个位置，位置调好，把小螺丝扭紧。可以了，我现在帮你试一下倒车影像，钥匙打开，挂倒档，把你的手机给我，然后打开手机，先连接摄像头的无线网，就是这个，然后返回。啊，摄像头被我装反了。这个只有挂倒档才可以看吗？把倒档退掉，把行车灯打开，往前开的时候也可以看。我来看看。我先给你把摄像头反过来，
这个胶粘的还挺紧的。把摄像头反过来装。你看一下那个位置可以吗？现在正了，还挺清晰的。可以了。没问题，就扫码付钱吧。好的，挺清晰的。我去看一圈试一下啊，还挺清晰的。要是前面也装一个就好了。其实那个摄像头买过来才149，几分钟就给它装好了，我还可以赚50。比起保养换机油，我觉得划算多了。小兰应该在上面睡觉，我上去看看。人不在啊，去哪里了？我在这里，你怎么可以随随便便进女生的房间啊？我是来找你修车的。那你先下来吧。我这个车最快只能开60码，你看我油门已经踩到底了，还是只有50多码，60码都不到。这个问题你会不会修啊？你把车停到边上，我来试一下。我都不用试车了，你过来看。这个是发动机故障灯，这个是防滑系统故障灯，这个闪电的我也不知道是什么灯。你是修车的，你怎么可能不认识啊？我用电脑给你检查一下。检测出4个故障。第一个是真空泄漏，第二个是进气温度传感器，第三个是防抱死系统，这个应该是进气管漏气。你不要应该，你要帮我确认好，如果不是这里的问题，我是不会给你付工时费的。行吧，那我再进一步确认一下，把这个拿掉，盖子也拿掉。这个是刹车真空管，把它拔掉，拉出来一点。师傅，你有烟吗？有啊，你还要抽香烟吗？我不会抽，你帮忙抽一下。快吐到这个管子里面。你快看，这里冒烟了，进气管接口这里。你这个方法还不错啊。我现在就把它拆下来，看看是怎么回事。对了，你刚刚用的是什么东西检测的我的发动机啊？刚刚我用的是万车宝，就是这个车主版的，你也可以买一个，我教你怎么使用。先把它插在车上，这个接口小轿车都有，然后打开手机绑定好自己的车，这里面有很多功能。如果感觉自己的车有问题，就点深度检测。它会先检测发动机、变速箱、刹车、安全气囊。你看，这4个故障都还在。它还可以检测电瓶、检测节气门、保养灯归零、100公里加速测试。你这个东西应该要几千块钱吧？要不了。那我也去买一个。现在把进气管拆下来，看看到底是哪里漏气，为什么会漏这么快？这个是节气门，汽油管拔掉，然后把螺丝拆掉，进气管就可以拿出来了。这个进气管好大呀，看一下漏气的地方在哪里，就是这里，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这个垫子老化了，这个中间都断裂了。小兰，你看那个不是昨天面试的那个人吗？对呀，还以为他不来了呢，怎么现在才来呀？